人多呢就是好，生炭的生炭，弄菜的弄菜，弄肉的弄肉，辛苦了帅哥们。我现在呢是已经把饭包好了，然后我该处理的问题呢也处理完了，接下来这些烤啊之类的就交给三位帅哥，然后我跟这位帅哥呢是准备去拍点视频，我们要去拍漂亮的风景给大家看。哇，这会云雾缭绕的，真的美呆了。喝茶，吃吃零食，是不是有点过分呢？哎，品着茶，帅哥陪着，然后赏着这么美、这么美的美景。我天，这种生活实在太享受了。哇，在山顶上真的是冷成狗，回来暖和多了。这会呢他们的烧烤是已经烤上了，看一下回来就吃现成，真好。烤着火吃着烧烤，这生活简直不要太美好。哇，不赖嘛，这山上把年龙都烘了，这几个蚕烤得好有气质啊。哇，实在是太幸福了，回来就有吃的，然后碗里满满的，烤着火堆一点都不冷了，这火幸福啊。幸福是什么呀？幸福就是如此简单啊。哇哦，还好这山上柴多，今天晚上菜还挺多的，菠菜，明天早上起来这些呢都会收得干干净净的，这个也会让它安全的灭掉。这叫鱿鱼干，这叫鱿鱼干了。那个火腿肠，那个火腿肠快拯救一下。动物园是怎么玩的？一个人起头，输的人起头。来，你开始。很好啊。动物园里有什么，然后他就接着话了，说了我起头他来说。好啊。冰岛老寨有什么？古树。中小树。老树。茶叶。茶树王。鸡子呀哦。茶树王。亏你还是冰岛老寨的。3、2、1，床上用品有什么？枕头、垫被、被窝。这个算吗？算，这个也算。被窝嘛，梦梦们就这样说呀。什么鬼？就是被子。1、2、3，池塘里面有什么？鱼、青蛙、蝌蚪、龙虾，动画片里有什么？喜羊羊、沸羊羊，会太了。好吧，现在我们是换了一个游戏，1、2、3、4、5个人各分一炮，谁瞄准谁没搭上来就喝酒。来吧，开始来了啊！3炮瞄2炮，2炮瞄3炮，3炮瞄2炮，2炮瞄3炮，3炮瞄1炮，1炮瞄4炮，4炮能不能过？你能不能过？4炮今晚要醉。3炮瞄2炮，2炮瞄4炮，4炮瞄2炮，2炮瞄4炮，4炮瞄2炮，2炮瞄4炮，1炮瞄4炮。等，停，他说1炮瞄4炮。好吧，大概吃了4个小时，我们是结束了，
现在开始收东西了。就在这个里面回去了。啊？回去一个多小时，山路这么陡。走了啊，那你这些你就自己收。没关系，啊，我自己收啊。好，那你们慢一点。走了啊。拜拜。拜拜。你们开车慢一点。拜拜。他们有一位是没喝酒的，所以大家放心，没事。啊，这个火呢，我是会全部给它浇灭的，不用担心。那，现在这边呢是全部收拾完毕，火也熄灭，干净整齐，就剩这一摊了。啊，我煮了好多米饭啊！明天蛋炒饭，各种蛋炒饭。现在呢，终于是把所有的东西都收拾完毕。外面大风呢是呼呼的刮，我的房车就一直摇啊摇，像地震一样。没关系，今天很累，可以睡个好觉，好吧，那就晚安了，拜拜。